各位朋友，大家早安。气象署持续发布今年西北太平洋上第18号台风强烈台风画加沙的海上陆上台风警报。早上8点的时候，台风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方大约370公里的海面上。也从昨天到今天，台风强度不断在增强，它的结构完整，暴风范围也广，也预估它未来还有一点再增强的空间。而台风未来的移动方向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晚上的时候会到达我们南端的海面，明天清晨到上午就到达西南部的海面。所以今天、明天2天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，尤其是今天下半天到明天上半天。目前我们发布海上警报区域依旧维持在台湾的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南部。至于陆上警报区域，就是台东、恒春半岛、屏东和高雄。海面上风力已经明显增强。目前台湾附近各海面，除了东北部海面的平均风浪是6到7级，阵风9级以外，其他各海面的风力都已经增强到7到8级，最大阵风10级。今天白天以后到明天，东南部的海面、台湾海峡北部风力还会增强到平均风力8到9级，最大阵风10到11级。南端的海面风力更为强劲，而我们的浮标观测也观测到，在台东的近海已经有6米以上的浪高，北部海面将近5米的浪高，南端的海面、西北部海面也有将近4米的浪高。提醒大家，这是浪高的等值线，可以看到从今天白天到晚上这段时间，渐渐的4米浪高会涵盖台湾附近所有的海面，甚至花东，还有花东的海面、南端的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南部会被6米以上浪高所包覆，而台风中线浪高会到达10米以上。气象署会即将发布巨浪告警，要提醒大家，在台东滨海的乡镇、恒春镇，还有屏东的满洲乡、牡丹乡、临海这些地方，在今天一直到明天上午，可能会出现6米以上的巨浪，所以提醒这边的朋友要特别的小心。在天气方面，昨天开始外围云系影响，今天清晨随着台风中心逐渐的在移近，台风正在影响我们的东南部近海，可以看到台风的中心，它的环流和外围环流一波波开始影响我们。而就以目前的降雨，目前降雨还是主要以大台北、宜兰、花莲以及桃竹的山区，这些地区和山区的降雨渐渐的已经在增加，也随着台风的环流逐渐的靠近。我们来看一下定量降雨预报，这是今天早上8点到今天晚上8点定量降雨预报。其实台风环流的降雨已经开始要让花东的雨开始渐渐的增加，尤其今天下半天晚上开始，一直到明天这段时间，整个花东地区南部高屏的山区降雨时间会明显的增长很多，而且其中会有短延时的强降雨，提醒这边要特别的留意。那当然，就以目前所下的雨，我们所发布的豪雨特报，预估今天早上的时候，绿岛、兰屿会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，基隆北海岸、宜兰花莲会有局部性大雨，但下午开始，花东地区、恒春半岛、宜兰山区、屏东山区，还有包括原来的绿岛、兰屿，也可能出现局部性的豪雨。至于在桃园山区、台中山区、南投山区、高雄山区，在今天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。而我们从刚刚定量降雨报可以看到，今天晚上到明天的雨势增剧，所以今天晚上到明天提醒大家，整个东半部地区、高屏的山区、恒春半岛以及绿岛、兰屿可能会有大雨或豪雨，其中在花东地区、宜兰山区、高屏山区可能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。那当然，明天在基隆北海岸，还有在屏东地区，甚至其他各地的山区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。像这样的天气形态，因为像这样走的台风，东半部的雨势明显，西半部尤其从新竹到台南，它的可能是云过山，有一些降雨，但是雨势并不多。因此，我们对西半侧，东西两洋期西半侧的天气要特别留意的是，降雨虽不多，可是今天可能会有高温出现。就以今天来说，我们发布的高温资讯是苗栗、台中、南投、云林、彰化、嘉义这些地方可能会出现36度或更高的气温，而其他云多比较会下雨的地方的高温就不会那么明显。另外也要提醒，我们刚刚说的台风结构完整，暴风范围广，纵使它是
以目前往南边向西移动的路径，但是整个暴风范围会影响到全台湾各地沿海地区以及澎湖、金门、马祖都容易会有强阵风。而目前我们发布的陆上强风特报的乡镇灯号预警提醒大家，目前为止预估在云林以北的地区。高雄地区、整个东半部地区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是黄色灯号，平均风力可能6级，阵风8级；而绿岛、兰屿和屏东则橙色灯号，平均风力9级，阵风11级。随着台风靠近，我们目前观测室上已经观测到，在我们西北边的沿海，澎湖、马祖有6到7级平均风，兰屿和南端的陆地也有9到10级平均风。提醒大家，虽然台风像比如说中部以北啊、东北部地区可能就是外围环流影响，但是沿海强阵风状况一定要留意。随着台风靠近，海面风浪增强，沿海有强阵风，提醒大家从事海面或海边的活动要留意。而东半部的雨势会越来越明显，越晚越明显。今天晚上到明天雨势加剧，提醒这边朋友也要小心。那西半部虽然雨不明显，但沿海会有强阵风，离岛也是这样。因此要提醒各位朋友，随时注意所有台风的防灾告警讯息，采取保护措施，维护自己和您所关心人的安全。中央气象署提醒大家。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。观众朋友您早，我是婉琪。早上8点钟，早安台湾首先关切的还是画家沙台风的最新动态。我们气象主播张慧仙已经来到棚内，慧仙早。安琪早安，是慧仙。像我们在台北哦，不在这个画家沙台风的警戒范围里，可是今天一早天气就已经不太稳定。这台风现在位置在哪里？是不是它的强度还在增强当中呢？慧仙。好，我们要进一步来看到哦。那么现在其实各地区来说，这风雨好像都还没有到非常的明显，就是一阵一阵的风势。那么要提醒大家的是，那是因为画家沙台风它现在还没有通过到台湾，它还在台湾的东南方海面附近而已。那么今天还会稳定的通过到恒春半岛以南的海面，所以要提醒您，当它通过的时候呢，这风雨就会逐渐的增强，尤其是在今天越晚之后，这风雨会更加的强劲，所以它不是不到，只是还没有来而已。那么进一步来看到，在目前整个雷达风场图，您会发现说，现在呢，在雷达风场上面，它已经很明显的可以看到，不只说它的台风眼非常的扎实，而且它的结构也是非常的来强硬，而且现在它非常的对称之外，稳定的就往西的方向来走，而且局部地区已经出现了一些零星的雨势。那么我们看到，在今天早上的时候，包含在部分地区就已经出现了大雨，像是在宜兰的山区、花莲山区，另外在大台北地区也都有一阵阵的风雨。我们要进一步的再来看到。目前根据最新一报，整体的陆上警戒范围包含的就是恒春半岛、屏东、台东以及高雄，通通都已经纳入。至于说在海上范围，则是在台湾海峡南部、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，还有东沙岛的海面。通通都是在范围当中，所以要提醒您的是，这船只作业今天都要多加留意，尤其当它更靠近的时候，风雨就会再更明显，浪高也会很高。那么进一步再来看到整个强烈台风画家沙它的路径图，现在呢，它沿着太平洋高压的导引往西的方向来走，稳定来走之外，现在其实它的中心距离我们是有一定的距离的，所以当然这比较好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它现在是今年最强的台风，我们看到它的近中心的风速每秒已经来到58公尺，而且不排除在今天早上还会继续增强到60公尺。那么另外这代表的是打破了像是之前的摩羯台风，还有像之前的山竹台风，同样的都能来追平之外，暴风半径现在7级风来到320公里，那么它还有继续增强的空间。也因为目前整个环境上来说呢，都是有利于它的发展，而且它还没有碰触到陆地，所以说整个环境上它继续的都是以强台之姿的方向来靠近到台湾。那么也要来看到了，在目前来说，它整体的这个暴风半径都非常的浑圆、非常的大之外，还有我们看到刚说它的暴风半径来到320公里，特别在东北侧跟东南侧，甚至还有340公里，代表是说它几乎就接近一个圆形，而且非常的大颗之外，这风雨就会非常的强，今天都要多加的注意。时间再交还给安琪。
好，慧贤，这样子看起来，它的暴风圈在几个小时就会接触到南台湾的陆地。这边也要跟你请问一下，就是你刚刚提到说它东北侧其实风雨蛮强的，我们刚刚看到其实已经有云这样一阵一阵的往北部啦、东北部这陆地上来甩。接下来我们要请慧贤跟观众朋友说明一下，就以时间序来说，哪些地方在哪一段时间特别要注意会有比较大的风雨出现呢？慧贤。好，我们继续来看到，在今天大家都要上班上课，只有局部地区是放台风假的。不过要提醒您，今天无论您在哪一区，特别是东半侧，还有在北部地区、南部地区，都要多加留意，这风雨会越来越大。那么要来看到的是，这一次来说，这颗台风最接近我们的时间点，就从今天晚间开始到礼拜2，但是影响会持续的延续到礼拜3的清晨。所以我们要进一步来看到整体的降雨时程。今天呢，从北部地区、从东半侧开始降雨，局部地区大雨。甚至到下午的时候还会出现到豪雨等级。另外，恒春半岛高屏的山区也都要留意。到了晚间明天的时候呢，整体的风势、整体的雨势都会再更加过大，而且不排除来到豪雨以上等级，也就是说，这累积雨量有可能来到200毫米以上。什么时候才会趋缓？一直要到礼拜3的清晨之后，雨势才会逐渐的缓和。但是不代表不用担心，因为呢，这台风过去之后，它后方带来的东南风，还有整个低压带的影响，环境上都还是比较不稳定，尤其看到在整个东南侧的地方，在华东地区，在恒春半岛，另外在北部地区，甚至基隆北海岸，也都还是会有大雨发生的几率，所以一直要比较稳定，就得等周4、周5之后，到了周末才会稳定一些些。那么进一步要再来看到的是，整体来说，我们预估这总雨量到礼拜4之前，大约最大的雨量地方就在花东的地方的山区，这雨量呢会来到800毫米。另外，我们要进一步来看到的，则是在高屏的山区，同样呢雨量也会来到600毫米左右，还有恒春也会有400毫米。所以今天到这段期间，整体的雨势就会逐渐的增加。我们要再来看风力方面，那么整体风力呢，在今天各沿海来说，其实已经还蛮强劲的。各沿海会有3米的浪高之外，风力也都有6到8级。另外，在近中心的地方，不排除在屏东、恒春半岛兰屿也都会有11级到12级。目前兰屿已经测到13级的阵风了，那么有可能会再突破。当它越靠近的时候，都要多加注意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